排量又小、跑得又快的车，我建议大家2万公里更换一下豪华车，至少都要检查一下气支管，这里挡了要走。哎呀，直接进来一声，好响。也黑到这儿，可以噻。好爽。幺儿去帮爸爸把套筒拿过来。好，为啥子有些车2万公里换一下豪华色，有些车6、7万公里换一下豪华色？爸爸，你来回答一下。每一个车子的压缩比不一样，你想想它1.4的动力爆发出150匹马力，各方面要求就不一样。就是你要吃得少，你要干得好。对头。又要马儿跑，还不给马儿吃草，那不得行噻。我真的是聪明的。对头。小时候我拿了烧到黑糖也是。我的个乖的，火花色又是一个从来没换过的。如果他换过火花色，那个车子12万公里，还不可能有那么渣。不换火花色的影响我不行。对头，还把火花色断。断那个防护大。对头。那个这一看就是都已经严重超时间了。它原装是博士的，我们给它换 NGK 的，但是型号一定要对。如果型号不对的话，它发热值就不一样。接下来我把它火花色新的给它换上去，好漂亮！看那个触电的间歇，亮，好标准。新的那当然标准了，是吧？我们在换火花色的时候，尽量也涂上绝缘硅脂。高温绝缘硅脂，它的作用是啥子？我拿手机那个小帅哥刚刚喊我讲一下，起啥作用？就是方便你以后拔点火线圈的时候，它不会压在上面，起这个作用。然后你打普通的润滑的哈，它有可能就要跑电，就不好。现在我们就把火花色装上去，然后加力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用限压扭力扳手打个标准的扭力，不要太紧，也不要松，松了过后的话也不好。哎，太紧了过后害怕把火花色拧断，就帮我把限压扭力扳手拿过来。好，要得。限压扭力扳手还要拿啥子？好像应该没得啥子了，因为这个就是只拿个火花色。带了一位都江堰的朋友，我去接待一下。好。我们在更换火花色的过程中，顺便就把节气也清洗一下。那样子的话，我们的车子的动力也会更强，油耗也会更低，开起来也会更丝滑。我们啷么测的，啷么把它装回去就是了。一定要注意每一个细节，取每一个插头的时候，千万要小心，尽量不要取坏了。车不是开烂的，是丢烂的。好，衷心的感谢朋友们一直以来对我和我女儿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感谢，拜拜，拜拜。